因为这个国会扩权法案呢，使得蓝白的政党支持度都暴跌，哇，两边都有话讲，特别是柯文哲有话讲，都民进党啦，民进党那边造谣啦，操控媒体啦，所以呢，他不认自己跌耶。柯文哲在总统大选前曾经讲过啦，说等到开票出来就看谁没有穿裤子，把所有假民调一个一个拖出来编，把这个假民调跟社会大众公布。但是选完到现在已经很久了，大概五个月了，还没有看到柯文哲召开记者会，把总统大选的假民调拿出来编的新闻哈。脱裤子啊，还没有看到哈，到底什么时候柯主席才要来盘点，来复盘总统大选的民调啊，来看看到底哪一家民调公信力最高啊？现在呢，你看哦，这个是镜新闻做的民调嘛，你当然也可以不要看镜新闻了，可是已经连续好几份了。台湾民意基金会从 T 台到游盈龙到镜新闻，对，你总不会说游盈龙也是民进党自己人嘛？你更不可能说 T 台也是民进党开的嘛？我们看到的趋势是什么？我们看到的趋势就是说，在进入了这整个国会改革法案、国会法案的这个冲突之后，民进党的支持度是持平或上升。每一家都是持平或上升。但是最可怕的是什么？最可怕的是蓝白号称他们自己六成民意哦，现在却崩跌到相加都小于民进党。这已经是第二家做出来蓝白相加小于民进党。对，第一家是游盈龙，游盈龙做出来的是蓝加白小于绿的时候，这个警讯当然来了嘛，对不对？那警讯当然来了之后呢，我们今天看到最新的柯文哲的发言啊，悲伤五阶段又来了。悲伤五阶段，第一阶段叫什么？否认啊。所以呢，就是民进党政府不要每天做假新闻，把年轻人骗到青岛东路。各位，这一段发言有两个重点，第一，柯文哲认为年轻人很好骗，年轻人都用骗的。我就请教，过去柯文哲在年轻人民调第一的时候，他是用骗的吗？如果他都觉得年轻人很好骗，那他以前柯文哲年轻人民调第一的时候，是不是他也是用骗的？年轻人不是说用骗的，对啊，奇怪了，柯文哲曾经是年轻人最支持的政治人物，可是他现在却把年轻人又贴上容易受骗的标签，这个是十年前国民党在太阳花运动的时候贴的。十年前国民党一直说，你们这些学生不要被民进党利用了，不要去立法院集会。现在柯文哲在讲十年前国民党讲的可是他身为太阳花运动政治能量的最大受益者，他应该把年轻人贴上受骗的标签吗？对啊。第二个重点来了，他说民进党政府每天做假新闻，这句话有玄机，你知道是什么吗？什么玄机？他在预备他在预备做民众党柯文哲跟黄国昌要转弯，要支持中天赴台，在做预备。因为他现在要讲啊，民进党政府都做假新闻啊，真正的声音都传不出来啊。讲到后面，你知道吗？中天才是真新闻。现在从五十台转到56、57台，有很多不同颜色的台嘛，对，对不对？可是你说都是民进党政府做假新闻骗年轻人的话，请问你把 T 台放在哪里？你把东森放在哪里？对，你把不同立场的政治的媒体都放在哪里？对，这句话的结论到后面会引导什么？到后面会引导到人民要听到真实的声音啊！所以呢，他就会说，那我们让中天回来吧。这在铺梗啊，各位，我在这边预告，到时候呢，不用到时候，其实现在已经是时候，对，因为国民党已经提出了中天赴台啊，而且执照要永久有效嘛，对不对？我们就来看到时候你的巴西是采取什么立场，对，不要又不举手不要又不投票，然后陈昭之在事过境迁之后才说，其实我也想进去投一张反对中天，就试试看，我们就试试看 ，OK， 好。最近听到欧盟智库说，听说你们巴拉巴拉巴拉，你会这样讲，你们马上成功了，各位。这一段话的重点在哪里？这一段话的重点代表国昌老师在讲，阿北都没有在听。为什么？国昌老师不是说欧盟也有把人民叫到立法院问吗？黄国昌一直在讲啊，说现在他们通过的法条都是抄美国、抄欧洲的啊。他一直在跟他的仓粉讲说，别的国家都有这个法律啊，对不对？结果呢？柯文哲见到欧盟智库的人说，你被骗了啦，怎么会有传讯人民？
哦欸、奇怪了，黄国昌不是说欧洲有传讯人民、哦、柯文哲都不听、啊、柯文哲说没有啦没有啦没有传讯人民，虽然我们是抄你们的，但是我们没有传人民啊，到底是怎么样，你们自己要不要先讲一下，口径先对好，好不好？你知道吗，我们今天看柯文哲讲这一篇，我们发现什么，我们发现柯P没有看国昌老师的直播，对，因为有看国昌老师直播的人一定都会讲说欧洲也有，对，结果柯P要讲没有哦，这个严重哦，两个又不一样了。柯P要记得看国昌老师直播、啊、好不好，每一集都要看，好，从第一秒看到最后一秒、哦、来蓝绿对抗让老百姓脑袋越来越没有思考能力，你看这人就是这样啦，他民调高的时候就说、啊、人民做主 对不对啊？这个人民是有智慧的，他民调低的时候就说人民笨嘛、啊，讲来讲去都你最高 对不对，不支持你的人都是笨蛋、蓝绿没有思考能力，所以不支持柯文哲的人就是笨蛋、各位你同意吗，不支持柯文哲都是笨蛋，同意的加一，不同意减一、哦、我们看看民意好不好，民众党要做一个倡议者，清楚跟老百姓的主张是怎样，让老百姓看清楚国民党民党狰狞的面目，狰狞的面目。我就请问你们民众党是成立五年了，对啊，我就请问立法院从2月1号到现在是不是试用期都过了，对啊，我就请问国会法案是不是都三读通过了，对啊，那你现在才说要开始跟老百姓说是怎样，这五年是白活了吗、啊、你之前为什么不讲？你为什么4月15号的委员会不讲清楚？对、啊，你为什么4月15号的委员会要配合国民党没收逐条辩论？为什么已经三读通过了，你才要开始跟老百姓说是怎样？讲了老半天，你自己也知道没有好好讨论嘛，对不对？对嘛？民进党操纵舆论，造成哎、欸，大家都减一耶。哇，满满的减一，拍谁啦？这他们也会说是我们操纵舆论的，民进党啦，坏蛋操纵啦。我跟各位报告啦，如果说民进党有这么高哈操纵舆论的话，如果民进党真的这么厉害哦，今天国会不会没有过半啦。对呀、啊。如果民进党真的操纵舆论的话，今天赖清德应该是得票过半当选总统嘛。对呀、啊。对不对？你们蓝白每天都在讲你们是60%，你们蓝白每天都在讲绿只有40%啊，现在怎么又说民进党可以操纵舆论？拜托啊！黄国昌很爱讲人家逻辑错乱了，听不懂啊，他应该要在党团会议的时候、啊、跟柯主席讲说，柯主席，我觉得像你这样子的说法逻辑有点错乱，人民可能不容易理解，所以希望柯主席可以经常收看国昌直播去了解一下啊，看看国昌老师俊俏的脸庞如何的成为新一代的青年导师，才不会让柯主席在民进党内声量越来越边缘。哎、欸，你真的越来越厉害，因为你模仿柯然后现在模仿国昌我是累积10年的资深柯文哲与黄国昌观察者，现在有很多新的柯粉啊，新的昌粉，抱歉，我2014T 就开始观察他们两个了，好不好？哇，你真的是植物学家、啊、研究草研究葱，好，感谢阿苗，植物学家新的开头。